最是真情留不住，总是碳水得人心。今天又是我的老搭档肉丝炒饭和特约嘉宾年糕老师，每次吃完碳水都会变开心。前几天晚上的极光你们有看到吗？真的好好看，有生之年一定要去亲眼看一次。母亲节大家有陪妈妈过节吗？随着年龄增长，越发明白母亲的不容易，大家一定要对自己的妈妈好点呀。好多人都问我总是吃夜宵，吃甜吃辣，皮肤还这么好，因为我有这个。痘印期的话，只用涂灵碘调色精华就 OK。我这边上周长的痘子，现在连印子都看不见了，干净难打，这不就直接来了吗？今天分享就到这了，晚安啦，睡个好。小红书